2019年1月18日，一个平平无奇的中午， NBA 中国官方发布了一条普普通通的宣传广告，却不曾想开创了一场长达4年半的互联网狂欢，其热度至今未降，未来还能绵延多久尚且未知。为什么是4年半？那是时间只过了4年半，算算到2024年年初，那可就整整2坤年了。互联网发展至今，诞生许许多多的行业，也诞生了千奇百怪独属于互联网的文化，其中梗文化便是首当其冲，最具特色的互联网文化。当下的年轻人不管是在网上还是现实生活中，或多或少都会用到一些梗，而判断一个梗的经典程度，便是看它能够流行多久，影响多广。在众多的梗文化中， ikun 梗独树一帜，它从出现到沉寂的时间和其他梗是一样的，但重新复出之后便有了燎原之势，时至今日仍是网络热梗之一。而在这期间，和它同时代的名梗基本上都被忘记的差不多了。不信邪，你可以现在想一下最初和ikun同时期的梗是哪几个。梗起自那个平平无奇的周五早上，互联网先是掀起了一阵口水仗，原因便是 NBA 中国宣布蔡徐坤成为首位 NBA 新春贺岁形象大使。一条正常的宣传广告本来大家不会注意，但是由于代言的主角蔡徐坤口碑两极分化比较严重，口水仗由此展开。蔡徐坤的影响力是在饭圈中，而体育界压根就没有听过这号人，至于普通的劳苦大众则更是一脸懵逼，所以造就了微博上如同过年，虎扑上就和上坟一样的巨大差异。毕竟喜欢体育的人真的无法接受一个画质精致妆容还看起来有点娘的担任形象大使，就和某些抗日神剧中的发胶战将一样，令人十分不适。随着大家的深入了解，发现蔡徐坤其实和篮球有着极深的渊源。在唱跳视频之前，蔡徐坤就是美国一篮球校队的成员，队名叫做 Grass Brethren Lancers， 翻译过来是优雅的骑兵兄弟们。这个球队是隶属于一个叫做 Varsity 的美国高中，不过这支球队并不是主力，而是预备队，他们平时参加的比赛等级也并不是美国最高级别的高中联赛，性质类似于业余的交流赛。在这之后便是各位坑们开始的地方，请欣赏片段即可。你行你上辈，眼瞅着对方都起脸开大，各路球迷们开始各种模仿秀，而视频中的配乐也恰到好处提供了神助攻，一时间大街小巷纷纷响起鸡你太美的高雅 BGM， 而且山靠更是成为一种潮流。在这种情况下，擅长整活的小破站 App 主们更是亲自下场。到了2019年4月左右，蔡徐坤工作室以一份律师告知函将此次事件推向了高潮，而小破站也是头铁表示不就是开庭吗，搞得谁没有律师一样。最终结果以蔡徐坤永久退出 B 站结束，第一阶段暂时告一段落。开团蔡徐坤永久退出之后，关于他的梗热度渐渐降低，再加上后面朱一旦和名言名语的接力，大家视线开始转移。这一段和平时期，大家各忙各的，蔡徐坤还是他那个微博上的超级偶像，上综艺出新歌，岁月静好莫过于此。平静的日子总是短暂的，人们还没有意识到沉寂许久的过气梗将再度重出江湖，而这一次他将书写永不过气的神话。请记住上图的这位大佬，第二阶段的战役正是因他打响。2022年，小破站 UP 悠悠求真总在自己的视频中配上了一段坤坤的鬼畜素材，本来很正常的一段视频，却引来了蔡徐坤粉丝的网络暴力，大家都在发救我被网暴。面对粉丝网暴的压力，老哥实在是扛不住了，随后发布了一条道歉视频来声明自己立场，对不起我还敢。自此第二阶段战役拉开序幕，以小破站为中心，各大媒体平台为半径，一场轰轰烈烈的ikun文化就此袭来。趁总吹响号角，汤姆老师在线指导，自律老师则通过自己一身腱子肉将力与美经典组合，最后卓卓老婆更是用高跟长腿将我们彻底征服，还有小鸭子厨房的一道道美食。
算是彻底打开了 ikun 文化的壁垒。一时间风云涌动，各路英雄豪杰纷纷加入战场，将 ikun 一举吹向神坛，变迁巅峰产生虚伪的拥护，黄昏才能见证虔诚的信徒。自第二阶段之后， ikun 真的成为了一种潮流和文化，其背后也有不小的改变，甚至 ikun 文化都发展成为了一种产业链，各种周边不断衍生，消费者们也趋之若鹜，甚至就连蔡徐坤本人也吃到了这波 ikun 文化的红利。从一开始粉丝资源的不平等分配，到之后自娱自乐的自我安慰， ikun 更多成为了一种精神慰藉和自嘲。如今的 ikun 已经成为了笑梗不笑人，那些曾经的小黑子们如今都是坚实的拥护者，都是 ikun 的见证者和传承者。那些粉丝会随着资本的运作频繁更换新的爱豆，只有 ikun 一族永远记得那三个字，蔡徐坤。